在视频开始前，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大家觉得现在手机性能过剩了吗？过剩了可以打个一，没有过剩可以打个二，可以先走一波弹幕。智能手机高速发展这几年，大家每年都能听到一种声音，那就是手机性能过剩了。现在买手机谁还看处理器啊？甚至也有手机高管表示，终端处理器和旗舰处理器用起来差别不大。但这么多年过去了，手机性能真的过剩了吗？那我们把时间倒退4年，来看看当年一代神游骁龙835的现在表现。骁龙835是4个 A73 大核加4个 A53 小核，三星10纳米工艺。当然，那一年的三星10纳米还是可以的，没有像今年5纳米那样注水严重。最近 Geekbench 5单核多核成绩分别是390和1700，对比目前安卓阵营的骁龙888和麒麟9000来说，单核性能相差3倍左右，多核性能呢大概相差2倍左右。这也间接说明安卓这边小核真的是该换代了，性能提升基本都是靠大核来支撑。看隔壁 A15 的小核，差不多已经是 A76 级别了，关键是省电效果依然是强的一批。照理说啊，当年骁龙835能够秒开淘宝，现在旗舰 SoC 速度提升了这么多，应该是能够顺开了。但实际情况是，几年时间过去了，新旗舰处理器和当年骁龙835打开淘宝微博的速度啊，其实差不多。而现在用835冷启动这些 APP， 则需要等待5秒左右啊。如果软件启动之后马上进行信息流的快速滑动，多半呢会遇到比较明显的掉帧卡顿问题。再来看游戏实测，《和平精英》高清 HDR 60帧，以前835呢是能够比较流畅的运行的，不过最新版本的游戏后半段帧率呢是波动比较大，会掉到40帧左右。光看吃鸡的平均帧率啊，其实好像还行，毕竟这是4年前的旗舰 SoC 了。但是需要注意的是，835之所以能够当钉子户，是因为当时同期强无敌的能效表现。如果我们拿同一年的这个荣耀9再跑一次吃鸡，那么整体的帧率差距就会比较明显了。而像原神这种最新旗舰 SoC 都无法完全征服的游戏，835呢就更不用说了。15分钟游戏差不多是卡成了 PPT。对比来看，4年前的神游现在表现基本也是不如1200元左右的千元机表现了。所以问题的原因大家找到了吗？虽然手机的硬件性能在当年够用，但是软件对于手机的硬件性能要求可以说是每年都在水涨船高。以前淘宝微博很多页面只是加载一些图片文字啊，但是现在呢会加载很多视频、互动小游戏之类。这里我们也是尝试着去对比不同软件安装包的程序大小。目前淘宝最新版 APK 文件大小呢是157兆左右，但是在2017年它的 APK 安装包只有68.14兆，增大了2.3倍。再来看一下小而美，目前最新版 APK 安装包尺寸呢是209兆。好，2017年6.3.32版本只有36.24兆，光是安装包尺寸啊就增加了5.76倍啊，就更没有说现在微信里面还集成各种服务。王者荣耀最新版 APK 文件是 1.75GB， 2017年 1.17.1.23 版本是374.84兆，增大了4.7倍左右。835当年能够无压力流畅运行60帧王者荣耀，但是现在团战呢也会出现比较明显的掉帧，因为王者荣耀游戏渲染的画面也进行了一波升级，而且目前也已经开放了90帧和120帧模式。手机性能的增长也催生了原神这种对于硬件配置要求很高的手游。沿用业界的一个经典定律呢，就是安迪比尔定律。安迪呢是指英特尔的 CEO 安迪格鲁夫，比尔呢是指比尔盖茨，意思呢就是英特尔每年提高的处理器性能很快会被微软的软件应用消耗掉。所以在14纳米阶段，为了不让微软每年吃掉更多性能，英特尔呢不再选择各种激进的工艺，而是陆续推出了各种14纳米加加加的牙膏，至此成功的遏制了安迪比尔定律的进一步发展。开个玩笑，其实今年酷睿12的提升还是很大的，挤出了一大坨牙膏。但这点其实很大程度上也是来自于隔壁 AMD 的竞争压力。虽然说这么多年过去了，每一代旗舰 SoC 都会在 PPT 上强调我们的性能提升了多少多少，能效提升了多少多少，能够带来怎么样怎么样的丝滑体验。但是落实到手机的实际续航，大家会发现好像并没有什么质的飞跃。手机一天一充，对于当代智能手机来说依然是一个常规操作。软件更吃硬件性能是一方面，但其实手机其他硬件的配置也随着处理器的性能提升而发生了一些变化。比如说这两年手机上感知很强的高刷新率啊，其实呢也是因为处理器性能越来越强，可以流畅支撑高刷运算才上的。代价呢自然就是会更费电啊。再比如说从 4G 到 5G 的通信标准换代，无论是上传还是下载，网速更快了，但同时呢也会相对更耗电。所以手机性能过剩这个说法，从宏观上来说确实是一个伪命题啊。只要人类社会还在继续发展，那么就不存在性能过剩这一说。毕竟目前的科技节点距离征服星辰大海还很遥远，现在就说过剩，那未来科技啊也太没意思了。且不说今年爆发的翻车导致各家安卓旗舰性能不够看啊，至少1000元以内的手机处理器性能呢已经很久没有得到大幅升级了。入门级 SoC 可以说是性能远远不够啊，远没有达到过剩这个维度。当然，从个人需求出发，性能过剩呢，其实也算成立啊。比如说，我只是玩王者荣耀60帧，那么用天玑1100和 A15 体验上并没有什么大区别啊，都能够满足。
比如我买个手机只是纯粹的作为备用机，对于性能要求会比较低，只要能够保证足够的续航，能够正常打电话就行，那么低端处理下也是能够满足的。这个时候高性能 SoC 对我来说确实是性能过剩了，只是这个过剩呢是相对于当下的需求来决定的，而不是整个手机行业处理器性能过剩了。另外根据上面提到的安迪比尔定律， A15 能够坚挺的流畅实际肯定是要强于骁龙八的，更强的处理器性能可以给未来2到3年的软件需求增长做更多的性能冗余，而这也是 iPhone 每一代产品在持久流畅表现上要比同期安卓更好的一个原因。而一些钉子户机型，比如说小米6、Mate 20 Pro、iPhone 6s 等等，核心要素呢还是搭载了一颗相对优秀的旗舰 SoC， 整体的使用生命周期、流畅周期呢也会更持久。当然对于手机来说，还有一个需要考虑的问题呢，就是处理器的能效问题。通常来说，新一代旗舰 SoC 都会用上新一代的架构和工艺制程，那么也就意味着有更高的能效表现。对于手机这种被动散热的设备来说，更高的能效呢也就意味着更好的持续性能输出，日常体感温度呢也会更低，游戏的帧率表现呢也会更好。当然也会遇到一些特殊情况，比如说今年的骁龙88三星5纳米工艺啊，只是听起来像是工艺升级了，实际工艺性能呢要比865的台积电 N7P 要更差啊，反正是夏天使用体验游戏体验都是比较糟糕的。所以手机性能过剩了吗？目前来看还远远谈不上啊。换种角度来说，或许是因为短期内手机性能发展出现了一些瓶颈，所以说在应用层面上受限于算力没有出现太多革新的体验升级，等手机的性能上了一个新的台阶，那么也会迸发出许多新的好玩的实用的功能。OK， 那么以上就是大米个人关于旗舰处理器有什么用、手机性能是否过剩的个人解读了。关于手机性能这一块，大家还有其他方面的想法，可以在评论区里面留言分享。如果觉得视频做得还不错，还希望各位老铁能够给3连支持，这是我们继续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了个拜。